与长安汽车一起追分，这是计划的一部分。欧盟暗影精灵，满血战斗力，玩出内力。龙卡哔哩哔哩信用卡三体动画版火热发行。 明明400年后三体人才到，在那之前，开开心心活着，照自己想法活着，这才是对自己负责。这俩大活人都看不住，他和双眼谁都不能出事儿。谢谢您，罗辑先生，我会记得今晚的辛苦。冯诺伊玛，弗里德里克泰勒的破壁，第436项目实验已经走得很远，我劝你适可而止。我们只是要观察球闪攻击后的能量冗余。 校警卫，把他赶出去！监测球闪回收进度。远程显示，幽灵一号已锁定球闪位置。球闪组合成功，回收程序运行正常。 谢谢您，先生，不会用太长时间的。您打算建立一支以球状闪电为武器的太空军队，对吗？可惜里面没有活人。你疯了吧？标靶飞船上怎么会有人？ 排查轨道开始返程，收到。谢谢。上次的地面实验，真正的标靶不是那块黑色方碑，虽然它很漂亮，但您根本不在乎。我注意到您的视线总是有意无意地扫过那些羊，当然。 是的，他们到处都是。但您其实在留意他们的习性，好让这些在荒漠草原到处都是的，除了吃异物所致的脊椎动物，留在靶区附近活动。别管了，先进实验室。然后。
然后在您的巧妙安排下，被修改频谱后的球状闪电击中，以量子态的形式穿墙越壁，像个真正的意外能量出现在靶区。所以那只羊，或者说那只被残余磁场吸引的量子羊，才是您真正的目标。 而那个耗资巨大的黑色砖块，还有您对艾琳娜博士的怒火，只是您计谋的装饰品而已。哼，你的想象力很丰富，但我的敌人是你们的主，不是一只羊。哼，那是当然。所以您又拜访了丁仪博士。而丽娜太年轻，缺少太空作业的经验。我还是希望。 你能做我的实验图吗？但您根本不在乎丁仪的答复。您想打探的是B436实验里关于频谱的秘密记录，和那个多年前的实验里被宣布死亡的女人。开始记录，早上7点，仪器校准完成，请确认。谁在说话？您不会回答蠢货伯格的问题。 那声音是谁并不重要，他怎么死的才重要。时间差不多了，请允许我总结一下您的思路。首先，羊在靶区外被击中，耳标却在数里之外，这个结果您很满意。 可见，只要球上的频谱调制准确，生物体不仅可以被精准打击，还会以肉眼不可见的量子态存活一段时间。而那个女人死后才出现的自迹则证明，人类不仅可以被量子化，还极有可能保留自我意识，甚至一定程度上影响我们的宏观世界。您为了战胜三体而抛弃道德。 我没杀过人。您很快就会杀人了。警报！怎么回事？啊！我也不知道。球状闪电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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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球状
慌什么？重启系统，马上和 PDC 联络。好的，特六先生。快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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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用急，四个世纪并不漫长，在人类史上，说很快也不为过。到了末日之战的清晨，您可以想象一下。一个普通的太空军早早起床，把一张泛黄的照片藏在战斗服里。这场决战他已经等待了近百年，浅色的时光之路终于到了尽头。夜空逐渐被战舰点亮，直觉告诉他战斗开始了。控制中心请回答，幽灵一号正朝天际方向移动，收到请回答。呼叫实验中心，幽灵一号已偏航4公里，能听到吗？他驾驶着战舰起飞，面前是所有军人相聚的地方，火焰和血光将在这里闪耀。他以此为誓，他的孩子在等他。
葬礼，他不想再错过女儿的。要加速度扩大，建议暂缓飞行。忽略建议。突然，一束光击中了他的战机。对接契合度23%，无法完成对接。他最后看到的是无数个蓝色的太阳，您称之为球状闪电。对接契合度70%。他最后想到的。对接契合度72%。是战友袭击了自己吗？他还能回到女儿身边吗？对接契合度93%。对接契合度100%。对接完成。但这些问题都不会获得回答了。无数血肉之躯瞬间成为了量子态的人类幽灵。放弃对接，测算目标飞船的速度。现在，他们是真的英雄了，他们终于不可战胜了。怎么恢复？刚收到的延迟数据，备用捕捉器被人为启动。是阿依琳娜博士，是她在驾驶。球扇现在什么位置？即将进入天梯所在的轨道。快给飞控中心发消息。同学，楼板还在加载，进度好像不了。你都做了什么？做了你想做的。建立通讯窗口，联系艾琳娜，到底什么情况？可能是想把失控的一号船撞回轨道，但我们没法远程操作，没法联系，什么指令都发不出去了。派人追啊！还废什么话？他好像驾驶的是最后一艘船。这一切不是因为您没有城府。目标飞船编号0.086。而是因为您太傲慢了。不过主不在乎。B436基地公路边的荒漠，扔了。振作点儿，泰勒先生，反正以后没有实验了，您不需要他了。或者说您从没需要过他。工作人员请注意，返回地表的 N31 运载舱即将抵达一环轨道站台，请对应班组人员前往站台准备登舱。对，一环都给我检查完了，没问题。B 3321等等，
我知道我在你眼里特不靠谱，但是，不好意思，有个东西我一定要给你，接不接受都行，我是怕这么让你走了，我会后悔一辈子。不用了，您给我的已经够多了。重言。算什么？但是，但是这个我。警报！太阳电池已损毁，电源供应不足，军机轨位。警报！廖队长，太阳电池一和一环都被撞击了。刘波，一环一地舱道被击穿，二号处理钢有易燃物残留，请求附近环道紧急援助。二环调度收到，我去叫人。陆信中能受阻吗？什么都发不出去。输球轨道站，现在舱全部停业。集合，观察外部的状态，启用视觉增强。临时命令破损点，快点，快点！船队长，中轴受阻，配重调整，仅20公里，立即抢修。此刻紧急，要求病患所有人执行紧急撤离，已急应接触住院医急用，没有危险避难，逃逸舱有开放。你还好吗？有没有受伤？听到广播了吗？你呢？我没事。这儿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起得来吗？我们先离开这儿。
监控到高空站横架爆炸，通讯全部断了。旁边的测控网的数据呢？赶紧都调出来。天际轨位偏差增大，找天际观测镜。我要更准确的轨道数据。主席，天际高空站被击中，情况比较严重。好了，你要说什么？破壁网站公布了泰勒先生的计划，有上百万字，这么多。封锁消息，立刻去飞空中心。收到。尽快和泰勒先生的实验基地联系。明白。二队即将抵达交通大厅，在舱外工地的线头还有舰艇组纷纷吸引。发给博士，我们得马上赶到飞空中心。赶紧签，我去下一家。还到付？对对对对对，赶紧的。哎，你东西还要不要？哦，等等。那我放这儿啊，自动扣款啊。嗯，好吧。别担心，里面的数据我们完全复原了。和我想的一样。嗯，您的判断基本准确。我是说你们切的和我想的一样干净。记得在大兴安岭的时候，那些被砍掉的树桩子也是这样，但断口粗糙多了。看来飞刃挺厉害的。你们的太阳系防御系统是准备拿它建吗？没别的意思，就是想提醒你们，人类没法掌握自己拥有的力量，在疯狂面前，理智都是软弱无力的。这不就是例子吗？还有什么愿望吗？可惜呀，我的时间不多了。不用担心，您回红岸的申请联大已经批准了。谢谢。或者您还想去女儿墓前看看吗？我要对她说的已经说完了。那您保重，叶教授。我点燃了火，却控制不了它。火势开始蔓延了。我也做了我能做的。现在虽然对几光年外的他们来说一切都没有意义，但对我来说是有意义的。我们只能选择是否牺牲，但不能选择牺牲什么。太乐先生，我们支持你。三一主席，
使命结束了。